抱护的钓位怎么找？大家好，我是飞狐。很多钓说你每次出钓效果都那么好，你找钓位有没有什么诀窍？大家其实看了上期视频呢，就是在那个一个桥墩那里钓的还不错。很多钓说钓鱼要到岛上钓，不到岛上钓不到。我们今天呢就不去那里了。为什么不去那里呢？第一，那个位置已经有人做了。第二，今天那个地方并不一定好，因为今天的温度比昨天还要高，而且晴空万丈。这个时候鱼在哪里？鱼会跑往浅水，所以昨天抱护的地方，今天效果并不一定好。我们先下去，观察一下，如果可以的话，另外找一个钓位，看今天能不能抱。看一下钓友们多不多。我昨天坐的位置看一下啊，有2位钓友，有1位钓友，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已经做不到了。但是这个地方我看了一下，应该这效果不会太好。这边很多钓友都坐在这里玩呢，说明这个深水效果不咋地只要看到有钓友坐在那里抠手机坐在那里东张西望，就说明口不会太好。口好的时候基本上都是抱着杆子瞪着眼睛。看来深水的效果不佳呀。好，我们下去吧，下去找一个钓位。鱼有一个趋温性，就是说哪里温度高它会去哪里。尤其是像现在这个天气比较冷的天气出现这种大晴天，鱼可能会跑往浅滩。所以刚才看了那个钓深水的钓效果不好，那么今天我们就找一个浅水的地方。钓位找得好省力的很。所以飞狐其实也没什么特别的抱护技巧，就是运气吧，运气好能找到一个好的钓位。根据这个天气，根据一些旁边我们看到的东西，寻找一个合适的钓位这就是我的抱护技巧。呀，这边水浅一点，就在这边钓吧，应该效果不会太差。有动作一点一点的。来了！哎呀，这个口抓的好，抓住了！直接拉过来，哎呀！来了！这个应该也是个正口。哎呀，正口！12点钟正口，漂亮。
也顶漂来了。哎呀，这尾大啊，这个力气大，这个力气大。哎呦，这个力气大。哦，可能有。咦咦咦咦！来吧，哎呀，漂亮漂亮呀，漂亮漂亮呀！正口正口正口。哎呀，正口正口，漂亮！哎呀，来了，这尾大！哎呀，这个漂亮，这个大鲤。来了！哎呦，今天要爆货！哎呦，哎呦，哎呦，来了！哎呦，看着干烧丸子来了，又一个正口。哎呀，这边来，想窜出来。呀，这位也可以啊，这想跑出来，这位不错，这位不错。好了，兄弟们，看一下渔获。哦，看一下渔获。哦，就这么多。好了，我们把这个渔获送给钓友。哟，不熟啊！熟，那个120斤呢。哎呦，好了，兄弟们，下期视频再见。